这应该是我们理想车主共同的烦恼吧。由于我们理想安全带卡扣都这种大的，在每次乘客系好安全带回收的过程中，都会打到这个壁柱上面，发出很大的噪音。还有走在一些颠簸路段，这个安全带也会来回来敲打我们的壁柱，产生噪音。时间久了，可以看自己的壁柱啊，前面擦位了划痕，特别影响美观。我们可以安排上这款叶菜硅胶安全带保护套，它是一个软硅胶的材质，不需要任何背胶，随意扭曲也不会变形。暴晒过后没有任何的异味。现在装上去给大家看一下效果。装上过后的效果可以看一下，非常美观贴合，就跟原车自带的一样。在每次回收安全带的时候就不会发出噪音了，同时也保护了壁柱。有需要的理想车主链接放在视频左下角了。